记得去啊。没事，我怕你接受吧。知道了。上班已经告诉你，老爸，你如果有事，你要不是乱讲。现在医生报告都还没出来，一切还研究不讲。这件事情我最清楚。妈，根本就不关我的事。妈咪怎么会不理你呢？老爸，我说这个乱话。你最近对妈咪的态度完全不一样了，妈咪才会那么伤心的。你意思说怪我对妈咪不好吗？我不是怪你，就说和我好啊。妈咪因为大陆的事已经很难过了，你一回来就对她大小声，是有一点无理取闹。其实你妈妈帮马哥根本就不重要，你不应该把气出在他们身上。你不应该帮他说话，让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会生气？就是因为大陆的事啊。很多事情你们都知道。昨天我跟踪了你妈咪。为什么跟踪妈咪？因为你妈咪跟男的在餐厅约会。